怪是为什么会拖九个月？我们在第一瞬间就处理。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开呛民进党性骚持案，但立刻被前党工打脸，自己遇到性骚事件，但却没人挺，大酸党内柯文哲跟蓝绿没两样，还要柯文哲删文。当事人昨天晚上已经有写点数嘛，他说那些假账号的网军们哦。意思说你们不要再煽动点火。柯文哲口口声声说建立制度，但坐在旁边的学姐黄静莹表情僵硬不自在，因为2019年担任北市府副发言人，也曾爆出性骚扰案，尽管当时有送性评会，却被质疑轻轻放下，因为前北市府顾问刘家人调离职务后被曝高薪回聘北市联谊，后来当事人离职了，他每次都拿个案出来处理了，甚至已经变成政治互相攻击的武器哦。柯文哲反呛别拿来做政治攻击，但性骚案被质疑双标的还有侯友宜。侯友宜脸书发文痛批赖清德隐身幕后，还说我们绝不能就这样算了。但2020年新北卫生局女职员遭到前雇主诠释性侵轻生，监察院介入调查，对新北市府提出纠正，却始终不见市长侯友宜出面说明。3年以来，我们没有看到侯市长针对这个案件做出任何对于下属的惩处，也没有对社会大众道歉。卫生局这边就是谦虚以对，那会就是继续来加强。民进党爆发性骚案，徐巧芯更是打先锋，一面脸书痛批，一面又留言政治募款 IP 根本就是消费受害者。当蓝白群起炮打民进党同时，也被质疑是否只为自己的政治红利。三十六位听后场台北报道。所以我